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带大家探索宇宙的科幻战舰，我是地狱的使者迷妹，快把你的灵魂交出来。今天为大家介绍的是一部特效炫酷的科幻片《土星追杀》。这部短片是月球追捕的续集，由于前作只有9分钟就合并来讲了。小胡子是个地球人，他和撒旦签订了死亡协议，现在时间到了，小胡子却不想死，于是他逃到了月球。然而他并不能逃过撒旦的追杀，撒旦使者追到了月球来取他的灵魂。小胡子利用自己的聪明才智，将撒旦使者关在了月球基地，并且将其炸毁，然后开着他的飞船离开了。撒旦使者哪有那么容易死，涅槃重生的他回到了地球。此刻的小胡子正开着他的飞船在土星闲逛，飞船上有一台通往地狱的终端，但他没有密码，所以他什么也做不了。飞船飞到一半就因为燃料不足迫降了，而这艘飞船的充电方式竟然是对他骂污言秽语。地狱难道发展的是嘴炮文明？然而这种充电方式是最低等级的，要给整艘飞船供应电力，不知道要骂到何年何月。回到地狱的撒旦使者乘坐电梯从负666楼来到了撒旦的办公室，撒旦此刻正拿着登录密码和技术人员讨论如何回收小胡子的灵魂。有3个选项：地狱、待定、回到身体。撒旦毫不犹豫地点击了地狱。撒旦使者请求再给他一艘飞船前去抓捕小胡子，撒旦却说没必要。于是他们来了个现场连线，小胡子此刻正在对飞船骂着污言秽语充电，然而这微弱的电力根本供应不上飞船。撒旦劝他赶紧将灵魂交出来，三号妹注意到自己落入了小胡子的陷阱。小胡子假借握手之名看到了撒旦电脑的登录密码，而撒旦还完全没意识到自己这个令人窒息的操作。他又给了使者一艘飞船，让他去抓捕小胡子。小胡子成功地登陆了地狱终端，设置好了一切，往自己身上套上绳索，成败在此一举。撒旦使者很快就赶到了，小胡子借着绳索离开了飞船，在外太空自杀了。这个举动正好解锁了飞船的最高充电等级，刚刚设置好的一切也成功启动，飞船上的终端开始下载小胡子的灵魂，倒计时结束，将他拽回了飞船，灵魂也回到了他的身体。充电完毕的飞船启动离开了土星，飞沙走石炸毁了撒旦使者开来的飞船。撒旦接到技术人员的电话，问他是不是在删除系统文件，撒旦一脸懵逼，这才反应过来自己的密码在刚刚被小胡子偷看到了。没过多久他就收到了一段来自官方的鬼畜。给他气坏了，这个阎王爷也太蠢萌了。小胡子最后还成功的将充电最高等级改成了污言秽语，这下再也没有人能阻止他在太空自由翱翔啦。好了，今天的电影就介绍到这里了，如果你点赞关注评论的话，我就陪你一起遨游外太空哦。科幻战舰带你看尽各种精彩科幻电影，下期见啦。